我给你100元，给我做一顿晚餐。那我就是自由发挥喽。可以的。好的，好的，老婆，拜拜。哎呦，我先把这些战场给收拾一下吧，不然就洗掉了。怎么还有一坨纸呢？这里怎么还有袜子？这个不能看哦。把昨天圆脸吃的垃圾给收拾一下。他昨天半夜吃了火鸡面，半夜起来吃火鸡面，凌晨4点钟吃火鸡面。淹水。OK， 出门去买菜。我夏天最喜欢穿这种拖鞋了，这种拖鞋很好穿。哇塞，今天外面的天气真的好舒服的感觉，非常的蓝啊，这个天。菜市场离我们家很近，就在那个地方，老近了。到菜场啦，先去看一下买点什么吧。买一点这个小虾米吧，做油爆虾。妈呀，好想吃生蚝啊！算了，不买了。现在是小龙虾的季节。我再去买点牛肉，做个豆芽炒牛肉吧。妈呀，牛肉这么红呢？买一点都一样。OK， 我买完了，先回家了。你好，同志，你起床了？你好，同志。我一直都起床。开启我的做饭时刻喽。把这个虾给洗一下。倒一点料酒。腌制一会儿，把这个豆芽洗一下。前年说昨天这个酸菜做的好吃，现在给他做一份这个炒酸菜，给这个酸菜头洗一下。
噔噔，配菜已完成，准备开始做饭喽。你怎么过来了？检查一下你做什么。看我的菜，这个是做一个油爆虾，这个是一个河虾。啊，又找什么吃的？我买这几个山竹花多少钱？帮我打开一下。20。几个？5个。这还挺便宜的。哪里便宜？小人超市买4个15块。哎，哪个便宜？坏了。没坏，就这样的。哪里坏了？它就这样的。这个透明坏了。没有坏。坏了。那你给我吃。等一下。你给我吃。透明是硬的，然后我缩了剩的给你。没有坏啊。开始做饭喽。给他钱。噔噔，第一道菜油爆虾。炒酸菜。炒青菜，等等做完了吃开饭。等等，这是我妈妈买的凉菜回来，等下我们一起吃饭。塞，这个虾老好吃了，这个虾。就这么看着。远点。我觉得这个虾做的挺好吃的，还是看的片，好吃吗？当然，是不是？这边两个就是你边看边吃饭边看这个电视剧。吃完满嘴流油。我已经吃完了，姐姐姐姐和我妈在那里吃饭呢。还好我做完饭不需要洗碗，有我妈妈给我洗碗，这样太好了。